大概连继这个五场花莲县的密集行程之后，民进党总统参选蔡英文他今天前往了台东新港。 和长滨造势，受到民众热烈的欢迎。在场有坐着轮椅的老阿嬷亲自递红包。热情的阿美族妇女欢唱歌曲，迎接民进党总统参选人蔡英文来到长滨原住民老人大学。面对东海岸县的选民，蔡英文不忘提出政见，允诺给原住民老人更好的照顾。民进党2002年执政的时候，我们把老人年金。 的这个领取把年龄往下调到55岁到65岁，我们就提早发给我们的原住民的长辈。2012再一次执政，我们一定会对全台湾的老人家提供最好的照顾。 拜会属于母系社会的阿美族妇女蔡英文许下承诺，要让台湾更多女性出头天。小英主席的信心起来有自，这次她到东台湾就是要替小英之友会加油打气。3、2、1，集结吧！好，谢谢我们。揭开台东后援会的匾额，也将东台湾选情推上最高点。 仔细算一算，光是在台东市成功镇，路也乡卑南乡就成立了421个小英之友会，连谢长廷都忍不住称赞这一次的派头真的很不同。大家拢算一算，迄个目光是拢敢若一个人代表尔，今日两三百个代表，所以大家拍一下鼓啊！好，拍一下鼓啊！面对热情的民众，小英主席热情的双手从来没停过，就是要亲自回应大家的支持。其中更有做轮椅的阿嬷，即使行动不便，也要亲自捐上红包资助小英。我们在台东有这样的成果，我们在台东有这么强支持力量，我感觉讲咱即届咱的台东一定选得很好。 我们的成绩一定超过过去，大家说对不对？谢谢。这次蔡英文前进东海岸，不但点燃东部人民的热情，也要让国民党看到民进党发展原乡部落的决心。三立新闻吴浩源台东报道。